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易勇老师。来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到113年学测第25题。OK， 好嘞，那这一题呢就延续上一题哈，它是一个题组啦。可是说实在的，其实你没有看上一题，这题好像还是可以算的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哦。来，冰箱冷冻库的效率可以看成它的这个性能系数。它的性能系数的定义是什么？哇，转移的热能再除以输入的功，就是我们的性能系数，对吧？好，他说，若一个电冰箱它的性能系数叫 2.5。那输入1度的电可以转移多少的热能？然后他说啦，1度的电叫做什么？叫1000瓦小时。好，那输入的功可以视为是输入的电能。好啦，那所以说实在的，这其实蛮简单的。好，来，我性能系数叫 2.5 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那是不是就等于我们输入的热能？输入的热能我假设叫 x 啦。好，再除以什么？好，所以转移的热能再除以输入的功啦，好吗？那他说输入1度的电嘛，好，来，这个问题来咯，你这里不要直接傻傻写1度啊，为什么？因为这单位都要焦耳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知道，好，我先写1度，所以我就可以知道我转移的热能多少，是不是叫 2.5 度，对吧？好，来，那问题来了，请问一下，1度电到底是几焦耳？有没有印象？度它还有给你哦，它有提示你叫做千瓦小时。什么叫千瓦小时？哦，我用1000瓦的电功率发电多久？1个小时，对吧？1个小时多久？3600秒。OK， 好，所以我用这个1000瓦的电功率发电1个小时所获得的能量就叫1度电啊。所以来 2.5 度电这样有几焦耳？我们来算一下 ，2.5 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1000瓦的电功率，好吗？发电多久啊？1个小时3600秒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来这个算出来就会叫多少？这个算出来就会叫9乘以10的6次方焦耳。可以吗？就叫9乘以10的6次方焦耳，所以答案就选 C 选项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那我们今天这题就讲解到这里哦。好，如果对我们的课程好有兴趣，想要多了解老师到底在上什么课，好上什么内容，可以吗？欢迎到我们的粉丝专页和我们的 IG 私讯我们。OK， 好，那我是易勇老师，我们下一次见喽，拜拜。